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欣阳。今天我要为大家推荐的歌曲是《远远爱》，这首歌收录在我的新专辑《一千个太阳》里面。这首歌同时是韩剧《来自星星的你》片头曲。当初在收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我觉得这首歌的曲风是一首非常轻快，然后让人会感觉到甜甜的一首歌曲。歌词里面的内容是这样子，就是可能两个人会有一些远距离，然后透过不同的形式、不同的方式，只是为了更加靠近你。那其实重点不是在于远距离，重点在于说两个人怎么为了维系这一段恋情所付出的努力。然后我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也因为自己在龟毛的部分，所以重新进录音室录了好几次。最后收录在专辑里面的是最后录的我最满意的版本，希望你会喜欢这首歌曲《远远爱》，谢谢。远远爱你，我想先问问想起，就先远远爱你，让幸福好准备就绪，留点距离整理好我自己，让心不拥挤，不许寂寞继续赖皮，这个距离刚刚好，很神奇，适合爱上你。留点距离，让心动的魔力升到最顶级，好让我们心有灵犀，这个距离会渐渐的缩短，再没有缝隙。远远的爱你，是为了更珍惜。